哥双手全揣兜，喝多晃悠街上走，突然百米开加速，难道着急去哪儿吐？冲上路边一水池，大头朝下啥不知，双手全部在兜里，雇佣半天借不上力。朋友见状忙制止，心跳好悬没停止。优雅永不过时，风度始终如一，直到被救赎的那一刻，大哥的手都一直没离开过裤兜。看起来像喝水，喝到肚子里闹鬼，走起路来拌腿，回到家里后悔，好酒莫贪杯，微醺胜满醉，喝了一肚子凉水，这下醒酒了吧？哭什么？哭什么？终于我哥里咋这样啊？放学回家哇哇哭，细问因成绩突出，拿了几个双百呀？你考了多少分？你考得这么好？写不都是八十多？平平无奇想静静，八十哭成这道型？小学五年挺稀有，水平稳定中下游，尤其语文不理想，60分徘徊不像样。努力学习挺认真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如今门门八十多，喜极而泣没话说。你这个是高兴还是伤心啊？高兴。高兴啊，反正是不能骄傲，继续把持好不好？嗯，你只管努力，时间会给你惊喜。80分都考到了，100分还远吗？有幸与你相爱，一生为你可来。深情半夜不睡觉，只因娃娃醒来闹。为了哄睡怀里抱，腰酸背痛都忘掉。媳妇哄娃无依靠，换位思考很重要。丈夫把人强健好，媳妇秒被爱围绕。疲惫消失一大半，感谢丈夫来陪伴。这就是爱，爱怀里抱的是孩子，背上靠的是爱情，坚实的肩膀就是爱情最美好的样子。谁在最需要的时候轻轻拍着我肩膀？一身酒气路边走，突然猛地一回头，谁停路边电动车，秒给拽倒没有辙。同伴劝阻听不得，再次返回仍砸车。同一辆车不同的遭遇，鲜明对比惹人唏嘘。上学路上小学生看到此景没出声，稚嫩双手费力扶车，默默离开高光时刻。勿以恶小而为之，勿以善小而不为。素质不分年龄，同一辆车，同一地点，没有对比就没有差距。少年强则国强，为祖国的花朵点赞。萌娃刚刚爬上床，亲爸瞬间吓够呛，手脚却黑，啥情况？赶紧找医院方向。怎料刚走出卧室，眼前景象这是。4岁萌娃挺好动，爸爸书房来鼓弄，不慎打翻黑墨水，自己收拾挺后悔。家中遍布黑脚印，手脚却黑，不敢信，咋的？你以为你换了皮肤，我就不认识你了吗？小时候能把心融化，长大能把肺气炸。印象派创作挺不错，我这就把降龙十八的和九阳真经原版秘籍传授给你。酒足饭饱要回家，必须花钱找代驾，眼瞅停车要到家，奈何代驾车技差，停车空间不算大，一遍两遍没停下，这啥水平看不下，大哥要亲自上马。都不是我说，就你这车技，都别说喝了点酒，我闭着眼睛开都比你强。只听砰的一声响，秒往旁车身上撞，警方闻讯后赶来，醉驾被查挺悲哀。论成败，人生豪迈，大哥，从头再来吧。这回你车技再好，也只能坐别人开的车了。
大猪体重足200，跳车快车到徘徊，交警立马来制止，奈何大猪挺固执，身强力壮难制服，请求支援帮追逐。食堂师傅听说后自告奋勇举双手，应急车道把猪围，制服该抓啥部位？食堂师傅有经验，抓住猪腿从后面，手法娴熟，看得见，制服只在一瞬间。主人闻讯立马赶来，堂堂流浪地球的天蓬元帅逃跑计划宣告失败。我要像梦一样自由，像天空一样坚强。外面的世界那么大，谁都想出去看看。本来以为是胜利大逃亡，可惜只是梦一场。术业有专攻，一物降一物，抓住我还得食堂师傅。喝酒时怎样防止女朋友逃跑？姑娘互相来搀扶，一瘸一拐挺不住，打车来找消防员，出门右转是医院。啥呀，劳烦低头仔细瞅， U 型锁锁脚挺难受。好家伙，咋整的呀？盲目跟风玩游戏，竟把一脚锁一起，哪想竟然打不开，求助消防挺无奈。幸好消防先伸手，俩姑娘的脚才重获自由。好姐妹锁一起，真是另类演绎姐妹深情，凭实力给自己带上了生活的枷锁呀。危险游戏请勿模仿，你们游戏找没找到乐趣我们不知道，反正给我们带来了欢笑。